在这个疫情肆虐之下，人跟病毒的战争，但是人类的战争阴影好像也没有走远啊。最近呢，有一个美国的前北约指挥官，他叫 James Stavridis。是不是我这样念对吗？对哈，好，这位前北约指挥官哈，他最近投书日经亚洲。事实上呢，他好几次投书这个日经亚洲哈，他就谈到了一个很敏感的问题，就是中美如果开战的话，谁会打赢？这个题我们过去也谈过，但是大部分呢，你记不记得在过去的这个亚太地区的这个指挥官啊等等，他们谈到的大部分是何时会开战，把这个时间列出来。对啊，什么3年内啊、5年内啊、几个月内啊，更惊悚的都有。但他说，他比较关注的是谁会打赢，啊，什么时候开战反而没那么重要。那么接着呢，他就分析了很多很多的层面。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哈，这位前这个北约的这个指挥官哈，那么他可以说是云文云武了，在美国的这个军方，他是少见拿到了博士的学位，目前官拜这个美军的这个海军的这个上将哦，他已经退休了。那么他退役之后呢，他到这个校园里面教书，现在担任一个这个学校的一个院长，在2013年他就退役了。但是对于这个军事他的强项，他还是非常非常的关注。那么最近呢，他当然也很关注整个东亚的一个情势哦，所以他投书这一篇呢写了很多很多，他就很详细，而且是我看起来算是蛮科学的去拆解一下，如果这场大战真的爆发的话，到底谁会赢？不是一个感觉而已。他从什么方式来拆解呢？包括了军事预算，包括了装备数量啊、地理优势啊、科技能量啊、联盟的优势啊等等哈，最后做出了结论。结论我们最后来谈，我们先一一的来拆解一下，因为季老师也是这方面的专家哈。他第一个呢，他讲到这个军事预算，当然了，这没话讲，美国的军事预算太高了哈，7000多亿美元。那么中国大陆呢是这个2000多亿美元，大概差了有3倍左右哈。但其实我们看数字好像也不能够光只是这样看而已啊，因为比方说以人员的成本来讲，中国大陆的这个军人的这个人事成本，当然相对的比美国很这个军人的待遇不错嘛哈。另外呢，这个美国的这个足迹呢是遍布全世界啊，相对的他花钱也花的比较多。另外一个我们看到他讲到这个舰艇的部分哈，美军的作战舰艇跟中国的作战舰艇比较呢，中国大概350比这个300左右。中国大陆是胜出啊，每个星期大概都有舰艇啊，这个下水哦，速度也非常的惊人。大家开玩笑说用这个下饺子的这个来比喻哦。先光从这个2个角度，您怎么看？这个我们国内的真正这个战略，我是不敢说是这一方面专家。那个军事战略专家是苏教授哈，我们前任的国安会的秘书长，他已经发过很多次文，而且在很多演讲讲过说，他看到的资料，美军不管是军方跟这个美国智库做的哈，两岸的这个兵推哈，就是说这个两岸如果开战的兵推哈，那么包括有美国的介入哈，都是美方失败。那么就是说美方打赢的几率是不高的。那这还只讲到是传统战争哦，没有讲到升级到核子战争哈。那就传统战争为什么呢？这个最主要原因哈是远水救不了近火。确实，因为美军太远了。美国在这个日本的这个横须贺有一艘航空母舰雷根号，最近他光大修就修了1年，因为这个航空母舰一修起来是很费事儿，1年才刚出场就派到哪里？派到这个波斯湾去了。为什么？因为美国要从这个阿富汗撤军，他要去支援。那么这样浩浩荡荡开过去哈，可能就已经1个礼拜。那美国在西岸，美国有这个11个航空母战斗群，可是呢，事实上它能够调度的哈是有限的。是，如果说它今天几艘哈在太平洋或者印度洋的这些航空母舰战斗群啊，正好都离开台湾很远的话，它要驰援台湾啊，可能就要1个礼拜。可是问题就是说，现在的我们不要从传统就是2次大战的战争观念来看，最新的战争的战法跟它的战略的话，都可能是在7天之内就打完。是。那这个7天，美军过去就一直在讲说，我以前在政府服务，当然我不应该讲这个的哈，我也有一点参与啊，就是美方一直担心的是什么？就是说你能不能撑过7天？对，就是说他希望你台湾能够撑过7天，因为他有2个问题，第一个他要驰援，他就要这么长时间；第二个，美国总统虽然可以行使他的武力哈，
可是这样子的跟一个核子大国之间如果就是中国大陆如果要产生军事的冲突这个整个这个授权过程美国国内讨论，不要说7天、14天都不够。但季老师你讲的这个问题很有意思不管是7天，或是3天5天好了或是14天，不管它。我们看到在一个这个研讨会当中呢，有一位美国专家丢出了一个难题就是从这个角度出发。好，假设7天好了，美国的驰援终于到了，但是他万一发现解放军已经登陆了，对，那么请问他要开火吗？这一开火下去，后果何其严重？是，所以这会是一个美国的极大的一个难题。这个是很实际的状况，真的是因为战争是要不能够在那边这么轻忽的，他要算得非常是各种状况。他大部分他们认为就是说，你如果7天的话，他认为美国面临的台湾的状况是已经一个既成事实。因为大陆事实上以他现在的准备方向来看的，以他的武器军事能力来讲，他一定是4个字：速战速决。对，速战速决。那有人说是斩首，有人说是精准攻击，有人说是怎么样把你的军力瘫痪。那以我跟有一些我们国内的军事专家常常在讨论的时候，就是说。这一方面，军队讲的是战术，另外一个你有没有能力？那现在我们现在的掌握的军事情报，就是说大陆有这个军事能力，也就是说它可以瘫痪你的整个的通讯系统，在好像半个小时或者1个小时。那么它精准的攻击可以摧毁掉你的雷达站，把你的眼睛把你的这个整个的这个眼睛这个整个指挥系统都打乱以后然后呢？它这个我们知道，它现在有所谓的075的这个两栖作战母舰4万吨，那这种上面都带着气舰艇。人家说我们这个台湾的这个海边有很多消波块，甚至我们有很多这些所谓的我们科农种的那些科苗都可以阻挡。可是呢，对于这一种所谓的气垫船上面带2个连的兵力的这种气团，也可以带这个装甲车的这样子的气垫船是没有办法防堵，所以它会很快速的进来。所以纯粹就军力的话，我们真的是觉得希望这场战争不要发生。那如果真发生的话，所以美军一向他们都是一直在很紧张，就是说这个军力失衡，他已经叫了很多年了。早年的时候，我们的军方的我们的这个战斗机系统是压制解放军的空军的，我们有这个有这个军力。可是现在大概10年前，美国就一直讲在失衡。那么现在为什么美国这个指挥官北约指挥官都会这样子来做这样子的？对，所以这位 Stavridis 我觉得他讲的其实蛮到位的，就跟刚刚介老师讲的一样因为中美如果说终将一战的话，这个地点一定是在东亚嘛，对不对或者更精准的讲，可能会是在这个台海或是南海等等。那这个部分呢，中国大陆它占有强大的这个地理上的一个优势而且中国大陆我们看到这么多年不断的建造这个人工岛礁，人工岛礁呢，在美国看来，它就是一个不成的海母不成的航母，它不会沉那么上面呢有很多这个军事设施还有包括补给维修等等所以它就平衡了美国呢在这个日本南韩还有关岛这个基地上的一些这个资源跟优势所以美国目前也在拟战略。假设终有一战，要在开战的初期呢，就最优先的是要摧毁这些大陆在海上的人工岛礁，它上面的所有的战备的一些物资等等这是目前所公布的。那么另外一个，我就想特别请教一下介老师这个是介老师的强项。还有一个优势，就要比较的是一个在整个亚洲地区的联盟优势当然，西瓜靠大边，所以我们看到呢，美国看起来在联盟优势上呢是占比较好的一个资源像是东南亚的各个国家，几乎目前看起来都是比较导向美国的居多日本韩国等等之类的。但是这篇的评论我觉得很到位他也真正是一个我觉得有头脑博士级的少将。他就说呢，目前看起来是如此，但是真正开战的时候呢，这些盟国靠得住吗？基本上完全靠不住。
因为他师出无名啊。这个我们刚刚就说战争，我们就是说实际的兵力的这个分析后，最重要还有一个战争的意愿。因为战争兵者凶势也啊，那个是现在的战争是一发不可收拾，那个都是成千上万的死亡，大规模的毁灭。那以美国的盟友来讲的话，在亚洲有这个实际的这是条约关系，日本、韩国是比如说跟这个菲律宾，可是菲律宾这个条约现在已经摇摇欲坠。这个马来西亚有，可是呢，会不会为美国、为台湾冒跟中国大陆产生战争的危险？我认为是零，包括日本。因为为什么？因为日本在现在的这个军事，全世界的军事的比对之下，日本跟大陆是不是一个层级的？是根本就，大陆是甲组的，日本是乙组，根本就不是。因为为什么？因为大陆有一种武器是它，所以这个两军对阵最重要的什么？杀手锏。日本有杀手锏吗？没有。大陆的杀手锏是什么？我认为大陆的杀手锏就是它的东风系列的导弹。这个东风系列的导弹我们不要讲那个洲际的比如说4500公里这种东风21的它是用超高音速的速度，也就是音速的5到8倍，在这个大气层的边缘变轨以后快速冲下来几乎没有任何武器现在可以拦截，所以这个杀手锏美国都已经束手无策了。韩国、日本敢在这个大陆认为是核心利益的领土主权完整的战争中他敢插手吗？是，一颗飞弹打下去，对，如果说是核子弹头的话，那么日本的损伤是跟他想要达到什么目的，那个代价太大了嘛，所以他根本我觉得考虑都不会考虑。是，我们的时间快到了，所以我讲一下他的结论就是，他说呢，如果是他会选择手上美国的这副牌，但他认为中国来势汹汹。另外，他认为未来的10年当中呢，是双方优胜劣败的一个关键美国的危机意识很高，特别是中国大陆呢，现在跟这个俄罗斯的这个结盟也非常的紧密。如果美国不能够掌握这10年的话，未来可能会被超车。